你这里难过多久，他那里也会难过多久的、啊。有一天，外婆也会走掉的。但是佳兰，你一定要做到，外婆走了，你也要好好的吃饭。 好好的睡觉，好好的活着。嗯。哎，哎呦，行了，我的乖乖，不哭啊，外婆。哎，我答应你，从现在起，我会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。 嗯，好好活着。嗯，我相信我的家兰一定会做到的。嗯。哎呦，没事。啊。<laughs> 好了，抱抱。哎呦，大宝贝儿。外婆，嗯，谢谢你。 我一直在，我一直在你身边。只要你愿意，每天一睁眼的时候，都能看到我在你身边。只要你需要我的时候，我一直都在。所以不要再伤心了，振作起来。记住了，你开心，我才会开心。 我会开心，我会努力，我会好好工作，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。 行了。嗯。啊、哎、昨天晚上你哭了一晚上，后面看到我肩膀上睡了，所以我就留下了。谢谢你这些日子为我做的事。你放心，我会努力振作起来的。 那你要说到做到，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。